小美今天准备在木屋前面建一个池塘。夏日清晨的阳光透过薄雾，洒在木屋前那片荒芜的空地上。小美起了个大早，扛着锄头就开工了。那个被遗忘已久的废弃池塘，如今已被茂密的杂草和野蔓彻底占领，水面早不见了踪影，只剩下一片纠结的绿色。锄头切入泥土，发出沉闷的扑声，草根被连根拔起，带着湿土的腥气。清理完杂草，池塘的轮廓终于清晰可见。小美沿着池塘的边界打下木桩，拉上绳子。她沿着那圈尼龙绳开始挖掘一圈坚实的壕沟，规整的池塘轮廓便出现在了空地上。壕沟挖好，重头戏来了。小美推来了独轮车，将之前准备好的水泥砖一块块搬上车。她小心翼翼地保持着平衡，将一车车砖块运到池塘边，再一块块扑通扑通地丢进池塘的壕沟里。砖块落地的声音沉闷而有力，像是在为池塘的诞生敲响奠基的鼓点。砖块在壕沟里垒起了矮墙的雏形，但要让它们成为一个坚固的整体，还需要粘合剂。小美撕开一包水泥，灰色的粉末在空气中弥漫开一股工业化的气息。她将水泥、沙子和水按比例混合，用铁锹奋力地搅拌着，清水很快变成了粘稠的灰色砂浆。小美用铁锹唰的一声，将一大坨沉重的砂浆铲进独轮车的车斗里，直到堆成一座冒尖的小丘。她双手握住把手，将独轮车稳稳地停靠在池塘边。小美拿起泥抹子，从车斗里利落地舀起一勺灰浆，手腕一抖，便均匀地抹在了一块水泥砖粗糙的表面上。第一块，她心里默念，将这块抹好砂浆的砖稳稳地安放在壕沟角落，轻轻压实。接着是第二块，紧挨着第一块。汗水顺着她的鬓角流下，有时会滴落在砖块上，瞬间就被灰色的砂浆吸收。她的手和衣服上沾满了泥点，但她的眼神却越来越亮。随着砖块一层层垒高，一道笔直坚固的池塘壁渐渐从泥土中生长出来。在接下来的几个小时里，伴随着抹灰浆的沙沙声和敲击砖块的咚咚声，成了一段重复却充满成就感的劳动韵律。池塘的雏形在他专注的敲击与测量中变得越来越清晰。这不再是一个土坑，而是一个正在成型的规整的容器，即将用来盛放一池清水和无限的生机。